去年国内因为欠卵办理鸡卵的专案进口，落尾是有5580万粒卵哦过期。农业部要甲这过期的卵做堆肥，去年底来招标，到第3届才标出去。农业部是表示讲，即马要等各县市政府核准废弃物内底先增加鸡卵这项，才会当开始执行。所以按算哦，今年5月底进前，应该得当甲这个卵处理做堆肥。农业部因应欠卵，去年执行鸡卵专案进口，所引起食安争议，市场买气无好，最后有5580万粒过期。农业部去年底公开招标，一直到第3摆招标才决标，因为存放这个鸡卵也需要成本，引起立委的批评。农业部表示，要等各县市政府批准废弃物新增废弃卵品，才能做囤肥。按算今年4月5日之间，陆续会处理完成。那会不会拖太久了？这里面有牵扯到很多层面的问题。第一个，你坑要够。那你现在放在那边，又用了人民多少的纳税钱？时间点会不确定性会卡在各县市同意它是成为废弃物再利用的品项，这个时间点会掌握在各县市手上，所以等到各县市同意以后，我们就会尽快。现在已经有4个县市可以了。不止处理过期进口卵问题，农业部也压出欠农保、动植保基金15亿，和劳保局寄催交单。农保阁欠460万家庭的利息。面对立委追问，农业部强调已经准备272亿，应供现去年欠的钱，加今年相关的费用。你们那个农业部是不是螺丝松了？欠农保基金跟农植保基金金额超过15亿，是不是？农保条例有一个规定，如果你农保亏损的话，中央政府机关一定要提拨，做负责会提拨。所以我想跟委员说明，就是我想也请农民不用担心说农保会破产这样的部分。像以今年我们拨了272亿。另外，对业界风声，清明节进前两家可能会崩盘。农业部代理部长陈俊贵表示，尊重自由市场机制，春节过后土产品买气会大大慢落来。开学过后，因为需求量会增加，目前每天生产的鸡卵差不多是2410万粒，应供应国人每天的需要，有希望维持两价。记者综合报道。